about to make a 90 centimeter circle.想哭泣，你怎么不停的哭泣，永远难忘记。年少的我喜欢一个人在海边，卷起裤管，光着脚丫踩在沙滩上，总是幻想海边的尽头有另一个世界，总是以为勇敢的水手是真正的男儿，总是一副弱不禁风闹钟的样子。 在受人欺负的时候，总是听见水手说：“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怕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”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问为什么。